不行不行，没有那么傻的嘛。放在下巴左右的位置。对，然后就离头看一下这个转移什么的，做出一个比较惊讶的表情。啊！或者你自由发挥也行。啊！啊！不行不行，没有那么傻的嘛。一下子不会演了，真的不会演了。从看指尖能指笑。让我和好声音陪大家一起度过今年夏天。哎呀，好了，哎呀妈呀！